有个女孩叫贝利，今年8岁，她有着银色的头发，总是绑着2条辫子，还有一双大大的蓝色眼睛。贝利非常爱冒险，总是带着她的好朋友小狗布鲁诺一起去探索这个世界。贝利住在一个安静的小镇上，这里的人们都非常友好。不过贝利总觉得自己和其他小朋友不太一样，他无法静下心来看书，总是想要到处探险。这天，贝利决定踏上一段小小的旅程，看看自己究竟有什么特别的地方。他和布鲁诺出发了，走进了一片神秘的森林。在这里，他们遇到了老树精灵，一棵有智慧的老树，树干上有着和蔼的面容。老树精灵告诉贝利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特点和价值，只是需要一些时间和精力去发现。贝利决定探索这片神秘的森林，找出老树精灵所说的那些特点和价值。于是他和布鲁诺开始了他们的探险旅程。首先，贝利发现了一条被树叶覆盖的小径，他决定跟随这条小径，看看它会通向哪里。走了一段路后，他们来到了一片充满各种奇异植物的地方。这里的植物有些会发光，有些会发出好闻的香气。贝利观察这些植物，记录下它们的形状和特征。他发现自己对自然界充满了好奇心和观察力，能够发现别人未曾注意到的细节。接着，贝利和布鲁诺在森林深处发现了一个小湖，湖水清澈见底，周围长满了美丽的花朵。贝利决定在湖边停下来，利用湖水来进行一些小实验。他用石头和藤蔓建造了一个小水车，观察水流带动水车转动的情形。通过这个实验，贝利发现自己具有很强的动手能力和创造力。在探险的过程中，贝利和布鲁诺还发现了一个古老的洞穴，洞穴里面充满了神秘的壁画和古老的符号。贝利仔细研究这些壁画，试图解读它们的意义。他发现自己有很好的解谜能力，能够通过观察和推理找到线索，解开谜团。最终，贝利和布鲁诺在森林中度过了愉快的一天，并且发现了自己的特点和价值。他发现自己不仅具有强烈的好奇心和观察力，还拥有很强的动手能力和解谜能力。贝利不再感到迷茫，因为他知道自己与众不同，且独一无二。回到家乡后，贝利带着满满的自信和新的发现，开始和其他小朋友分享他的冒险故事。他组织了一个自然探险小组，大家一起探索更多的奥秘，发现自己的特点和价值。这就是贝利的故事。希望你们也能像贝利一样，勇敢地去探索和发现自己，成为最好的自己。